北宋将要亡国之时，金人兵临城下，包围了汴京。在那个危难的时刻，有人将国家的生死怪罪给了当时的北宋六贼，也就是得到皇上的信任为所欲为，祸乱朝纲的六个人，说蔡京坏乱于前，梁师成阴谋于后，李彦吉愿于西北开启兵信，朱冕结怨于东南，兴花石刚毅、王府、童贯又结怨于辽、金。在这些贼臣的祸害之下，宋朝渐渐地走向了灭亡的边缘。那些早期积攒下的底蕴逐渐被败家子一般的帝王耗尽，国力也大不如前，面对如狼似虎的金人也自然是力有不逮。在国之将倾之时，那些乱臣贼子也随之倾覆。那么当时的蔡京和高俅同为贼臣，为何最终的结局完全不同呢？当时的蔡京在宋徽宗禅让皇位给宋钦宗时，大势已去，只能南下逃跑，带着他的一家老小以及为官多年通过不法途径收敛得来的钱财。按理说有钱有名头，蔡京的逃跑生涯也不应该太过凄惨。不过蔡京作为一个宦官，还莫名的有了骨气，虽然当时他的名声很坏，所有的店家都不愿意给他售卖食品、衣服以及提供住宿，但他还坚持用自己的本名，逢人便说自己是蔡京，有钱有权让人们卖给他食物。不过对他深恶痛绝的百姓并没有为了钱财去帮助他，而是一听说是他，无论他出多高价都不愿意卖给他。蔡京空有一身钱财，奈何花不出去，在逃亡的过程中身心俱疲，舟车劳顿，饥寒交迫，最终饿死在了长沙城南的一栋破庙之中，可谓是凄苦寥落。而高俅最终得以善终，源自于他的一个决定。在宋徽宗带领他们几个逃离汴京路上，高俅被安排留守四周，不过可能是想到了古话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高俅选择摸回了汴京待着。最终宋钦宗追责逃亡的大臣的责任时，高俅幸免于难，得以善终。但根据正史来讲，高俅所做的坏事也不多，顶多算是个无功无过的弄臣罢了。他没有能力，但也没有大的野心去祸乱朝纲。干了那么多坏事的蔡京，不知在风雨飘摇的古庙中回首一生是否有过后悔。而弄臣高俅平平凡凡走完一生，却被水浒一通抹黑，不知又作何感受。历史的魅力就在于它无尽的变化呀。